刚好每个人1000块钱。走谢幕，你这样搞100块钱的话，5趟就搞定了。别人背100斤，我就要背200斤，这样就能拿双倍工资了。今天跟祥子他们来干一个6000多块钱的单子，几百台洗衣机、卸车加上楼，又是猛干的一天。今天势必要破千，猛起！走，猛起，开始搞钱。嘿，正常走不了，就要走谢幕。像这样一趟20块钱到手。像今天我们的话是背100多个，像这种洗衣机是楼梯的，1到7楼，还有几百个是电梯的。现在我们趁着有劲啊，先把这个楼梯的给干掉，等下干累了再去把电梯的拿下它。阿文，这2个是多重？100多斤。2个一趟有点累了，干嘛不一次背一个？一次背一个只有10块，我一次背2个就是20。你这样搞100块钱的话，我背2个我就5趟就搞定了。你要背1个，我要背10趟，所以说想少跑那几趟。今天是几个人的？今天6个人，刚好每个人1000块钱。祥子这个月第2回跟老班长干活。对，最近都在上网吧，干那个大工地啊，往上干的，从晚干到早，反正每天平均过去就有500-600，猛一点的话一天就1000多。那里1000块钱是怎么扛的？别人背100斤，我就要背200斤，付出别人双倍了，就这样就能拿双倍工资了。阿文咋了？我们这车材料快干完了，问一下老板下一车什么时候到？哎，你换新手机了，旧的呢？卖了呀！我发现转转最近配合国补发放的大额回收补贴，我那台小米14 Pro 叫转转上门回收，还卖了1700多。现在转转回收品类很多，像数码产品、家用电器，还有黄金和奢侈品，转转都能回收。总之，二手回收我推荐转转。现在又有一车洗衣机到了，现在我们先去卸货。因为今天要上楼的洗衣机比较多，所以我们选择分工合作，有的扛楼，有的电梯运上去，车到了就先卸车。现在扛楼的那边已经卸完货了，现在来卸电梯这边。阿文今天总共是卸几车？今天总共卸了4车，这是第3车，还有最后一车。今天这就卸车比较麻烦，这里卸一点，那里卸一点，到处跑，浪费时间。卸完了就快很多了。对，卸完了就快了嘛，一个地方的消灭了。得猛猛的干几天啊！干完了回去了，那叫什么？搞点白酒的钱出来。我帮着他们包好几个红包啊！我这就是干一天还不够一桌，所以得更加要猛干。最后这一车货已经到了，还有1000多块钱，然后是电梯的，干完就结束今天这个单子。这个平移就有点小远，那个车子它太大了，开不进来。哎，你们干嘛不用拖车？拖车有2个拖车，就带了2个嘛，他们在进电梯的，我们就直接人工搬过来了。现在最后一车货已经卸完了，然后现在就上电梯，然后分到门口就 OK。搞定，最后一个收工。现在干完了，刚好一个人1000块钱，收工收工。